11日起。哎，唱歌了！哇，再钓一条大鱼。不怕玩的大，音乐原计划。8月11日 ，B 站六公主发了三条周深在百花奖上演唱解密舞台，横版的来一条，竖版的再来一条，过两天再发一条属于 B 站专属的周深高清版解密。当有人质疑是不是有修一点音的时候，六公主马上斩钉截铁回你两个字，没有，多霸气，太帅了。而且三条视频每条视频都比前面的时长长一点点，六公主就是这么偏爱。第37届大众电影百花奖颁奖晚会，原本一个影视巨人的大 party， 最后又被周深唱成了自己的大秀场。现场尽情演绎电影解密同名主题曲，情到深处重现一个吊脸转180000逆天时刻，周深狠起来真是跨赛道的杂人饭碗啊。你怎么也来了？你在你的歌坛好好唱你的天籁之声不行吗？你来跟我们演员抢什么饭吗？这个视频就带你一口气看完周深在各大颁奖典礼晚会砸场子的精彩名场面。天籁之音一出，仿佛整个世界都安静了。由于解密的旋律过于夸张飘渺婉转，曾被质疑完全靠后期合成，这次的百花奖晚会周深直接来到了大王炸现场 live 惊呆众人，仿佛每个音符都藏着惊喜与感动。2023到2024年度中国电影大数据暨电影频道 M 榜荣誉之夜，周深携年度电影歌曲《小美满》空降现场，温暖治愈的旋律仿佛有着治愈一切的力量。你看小狗在叫，树叶会笑，风声在呢喃，不如好好欣赏一秒迷迷糊糊的浪漫。只要一觉醒来，床单洒满阳光的温暖，不去想，不必想，不用急急忙忙说一个答案。第36届中国电影金鸡奖颁奖典礼，周深作为唯一受邀歌手，绝美的升降舞美从天上缓缓入场，一首《人世》旋律悠扬，一秒入魂了。忘记我，让恐惧亲吻我，来摧毁我深爱的一切，可人夺不走我的玄奘，弹指间湮灭我，但命运的不败活着，让生命如剧烈的烟火，璀璨熄灭前也将点亮爱懂得伤我。北京电影节，周深用一首直戳人心的《光亮》技惊四座，真正好听的音乐是无需过多言语形容的，共情感被瞬间拉满青春。我听穿林大届金奖颁奖晚会，周深7首提名影视剧 OST 横扫典礼现场，舞台上演影视剧金曲三连唱，神仙时刻一秒入戏。有风吹过早晨雾气，昨夜想到
你，那是一起走过街道、树林和田野，还剩下多少没有忘掉不变的风景。人世间里找到你。2023鹅厂星光大赏，周深一人独揽多项权威大奖还不够，一首现场全开麦的《璀璨冒险人》直接燃爆现场。他是早已实力登顶的唱将周深，也是永远怀揣初心的歌者卡布。回首了，再见了，别不说回头啊，相信中的梦啊。第19届中国电影华表奖，周深压轴登场，与容祖儿合作歌曲《明天的世界更美好》，伴随着优美的歌声向中国电影致敬，向中国电影人致敬。生生生吧，为这天地报效，每个角落是会比较喜欢听，就是周深的那个《璀璨冒险》，对，然后他的一些里面那些歌词，其实我觉得就是也是会带给我一些动力，所以在场上的时候，就赛前的话，我其实会比较喜欢听他的。雅琼妹妹，然后她说是喜欢听我的歌，然后说我的歌陪着她一起去了巴黎，我觉得很幸福，自己的歌能够陪伴在她备战以及训练的时候，我觉得是我们的荣幸。天大的荣幸啊！对，给他鼓舞，对，或者是放松。对，有没有想着邀请这个奥运冠军来看咱的演唱会呢？这个我联系上了，已经联系上了。看到之后立马就是快去啊！对，因为我们的中国奥运健儿们在那个赛场上所有的绽放的每一刻，我们大家都非常非常骄傲，就是他代表着我们一起在这上面绽放，他们挥洒的光彩，挥洒的他们的汗水，去见证他们的努力，去见证他们所有拼搏的时刻，我觉得都是我们每个观众与有荣焉的一个时间，所以我们大家都特别特别骄傲，我们也特别特别幸福，就感觉现在朋友圈大家都是巴黎时间，没错，对，每个人都恨不得就想要第一时间去给他们